大家好，在刚刚结束的世锦赛男子5000公尺上，挪威神童Jakob Ingebrigtsen在最后50米才勉强反超西班牙的黑马 Mohamed Khatir 获得这届世锦赛的首面金牌，差点连续2场8冷输给黑马选手，可说是今年来他最步步惊心的一场比赛。在2023年8月27日是世锦赛男子5000公尺的举行日，也是今年来话题性最大的一场5000公尺。除了有着多名5000公尺12分台的选手参赛外，还因为大热选手Jakob Ingebrigtsen在1500公尺8冷输掉。这场比赛看他能否在众多选手中杀出重围，扳回一城。这次比赛大集团采取拖延时间的战术，虽然比赛前段肯亚选手 Ismail Kipkirui 曾一度大幅领先，但速度其实也只是65到66秒一圈，并以5分29秒通过2公里，在第6圈时被第一集团追上，以8分13秒通过3公里，这仅是约13分40秒的完赛时间。在3公里后，第一集团不断加速，并以61到63秒完成随后几圈。在4公里时，第一集团仍然有超过10人。在最后一圈钟声响起时，Jakob Ingebrigtsen、Mohamed Khatir、Jimmy Garcia 等的欧洲选手与非洲选手在拼最后冲刺。最后200多米时，Mohamed Khatir 成为领跑者，并以非常流畅的跑姿高速前进。此时 Jakob 只处在第4名，当人们以为他不行时，他慢慢跑到第2位。在最后100公尺看似重演1500公尺被反超的一幕，但这次却是 Jakob 一步一步压迫 Khatir， 在终点前2-30米反超 Khatir， 以13分11秒30拿下本届世锦赛的首面金牌，扳回一城。Mohamed Khatir 以0.14秒之差赢恨，肯亚的 Jacob Krop 以13分12秒28获得第3，瓜地马拉的 Luis Grijalva 获得第4。这场比赛的主角无疑是 Jakob， 但我想重点讲一下第2位的 Mohamed Khatir， 因为他是去年尤金世锦赛1500公尺铜牌得主，现在又在5000公尺拿下银牌，而且还是逼到 Jakob 在最后30米才被反超。除了 Josh Kerr 外，他绝对是今年世锦赛的一大惊喜。不过其实在赛前就能稍微看出一些端倪。在2023年先后打破室内3000公尺及室外5000公尺的欧洲纪录，其中5000公尺更达到了12分45秒01的实力，比 Jakob 的个人最佳快了3秒，所以他是继 Josh Kerr 后又一位对 Jakob 造成最大威胁的欧洲选手，而且他现在才25岁，还有几年的巅峰期，所以有留意中长跑的各位可以留意一下这位选手。不知道大家对我今天影片有什么看法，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哦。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先来到这边啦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，按赞并且分享。